要把太阳眼镜拿起来。今天为什么来动物园？是学校停课啊？为什么？有人生病了是不是？学校停课1个礼拜，所以你就赚到了，可以来动物园，太棒了吧！哎呦！ 跟妈咪说，你看看我们包车哎，太棒了吧！旁边都没有人哦，是不是都没有人？要关门了。将车门紧扣扣上。门才不会打开，对不对？走，举高一点，举高一点。拜拜，说阿姨再见。好快哦！ 这车好像是新的，比较大，对不对？对啊。之前没有坐过这么大台的车，比较宽，你觉得？还有嘴巴。对啊，之前坐的都是没有嘴巴的耶。眉毛。眉毛有眉毛吗？有啊。真的？啊，好凉哦，今天有风哎，有风就不会太热了，对不对？多热！哇，后面的车是不是比较帅？ 那个车子的歌，哪一个车？这个。唱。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穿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飞了几百里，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真欢喜。嘿。 月光小溪，不知怎么几百里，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看见妈妈的欢喜。答对。那个比较短。哪一个比较短？那个火车快飞啊。哦，火车快飞比较短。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穿过高山，越过小溪，只飞了几百里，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真欢喜。这又不是妈妈，这又不是火车，这又不是家。但是这首歌就是这样唱的啊。 几百公尺总有了吧？哦，大象，大象，大象！畜牧业在哪？那边啊，右边，大象区啊。有看 elephant 吗 ？elephant。我看到有。你看大象的图。有大象。 来，车车转一圈啊！咻！跟他们转过来，跟他们挥手。等一下。哇，这个头！你差点飞出去哎！哎，你要不要看丹顶鹤？来了来了！ 他小时候长这样。对啊，来了来了，丹顶鹤，你好高哦，你长高了哈，再长高一点了啦。越长越高了耶。啊？妈哪天？对啊，它是不是在梳毛？怎么好像猫啊？猫丹顶鹤。猫丹顶鹤，来把你的推车推过来吧。 它的胡子很长哦。这是穿山甲。这不是穿山甲，这叫鬣蜥，绿鬣蜥，绿色的鬣蜥。它有没有绿？有啊，很绿哎。没有啊。有啦，这么绿，你还说它没有绿？超绿的啊！
妈妈，这是前面这一只是爸爸是吗？你觉得？妈妈吧？这个也是妈妈，可是它看起来比较大只的，有可能是男生啊。这个没有黄尾的，这个有黄尾的。这个有黄尾吗？那个、啊，你看这个就没有黄尾啊，有黄尾的是一节一节的。有黄尾还没有啊？黄尾狐猴。对，没有黄尾狐猴。对，没有黄尾的狐猴。跑来跑去的，我刚吃饱了，好活泼。跳去哪了？掉了。这个没有黄尾的。嗨，小朋友。嗨嗨，小朋友嗨。大猩猩。它是狒狒啦。动物都没有卫生纸，人才有卫生纸。来，不痒了，再咬吧。太咬吧。抓一抓好了。抓一抓好了。它在吃橘子。它在吃橘子。我等下帮你看哦。你害怕？你会怕这个哦？那我们不要靠近，好不好？太靠近。你看他坐在那边，晒太阳吗？上次你来的时候，你记得你好小好小一个。然后他们是不是也有一个小 baby 在那边玩那个花，还差点掉到山坡底下。哦，来了，这只是大的耶！啊，哎，小朋友长大了哎，上次他更小哎。他是跟着他的爸爸。看爸爸，还有一个是爸爸。对，你看最大只的应该是爸爸。跟我一样有爸爸在这里。答对。是谁躲在帐篷下面啊？让我看看。皮卡，不，皮卡，不，皮卡，拜拜。我走了，拜拜。嗯，不，爸爸在动我，哦，在抓痒，吃一吃又在抓痒了。一边吃一边抓痒。那个草是他的盘子。还有一只在睡觉哎。哦，坐起来了。他也要吃东西。你要不要把太阳镜拿起来，可以看比较清楚？你跟以后的晨晨挥挥手。看到吗？嗨。Hello。大猩猩。他们去睡觉了。回去休息哦，晒完太阳了。
宝贝，你怎么那么可爱啊？就是很可爱呀、太夸张了吧！哇，好会跳！哦，超级快的哈！应该不会跑出来。不会，它不会跑出来，为什么它不会跑？因为有笼子把我们隔开啊。那个小鸟在它那个身上走来走去。呵跳在它。哟，溜滑梯。我把它当成溜滑梯在玩哦。那我看看看。嗯，它好像快睡醒喽。那个鸟鸟一直给它踢扣。那鸟鸟是不是一直踢扣的、啊？不要睡了，起来玩啦！它这边都一个红红的。红红的哦，它刚吃东西没有插嘴，是不是？不是，是小鸟都怕。你看，嘴巴在这里。よく見てヒゲの様子がよく見えるね。它在绿绿的水里面。它有绿绿的什么水，是不是？那还有好多种。对啊，今天鱼没有吃它的背，是不是？它在动啊！吸气了，吸气了。薯条了。谢谢你，你觉得好吃，你分我吃哦。怎么对我这么好？顶呱呱，快跟他说，顶呱呱，呱呱，给你吃徐晨。给你吃西针。他偷吃我们的便当。肚子饿了是不是？还来吃苦，对啊，不可以，不可以。只能吃草。要我帮你看？不要。你想要坐在车上哦？这么懒，你是不是好懒惰？打开眼睛我就好关起来了。你说什么啊？我觉得你好懒惰，不下来走哎。很大啊。不知道啊，去看看啊。现在在哪？好，我抱你。那是大便。这里啊，这只啊，右边这只，树上的啊，有没有看到？
这里很像大便，白白的。这边怎么那么多声音？下面这里也有。还有大便了。这一次就没有。奇怪，今天没有孔雀哦。哦，树上有种颜色，你看到？奇怪，今天没有孔雀。今天没有孔雀，孔雀在下面休息。你看这只好漂亮，你有没有看到？我看到有鱼，我看到有一个鱼，我看到有一只鱼哦。好，去对车子。走掉了。要不要下来？下来，下来。天天跑进去。下来，快点！不要讲话。应该不会吧？你看它转过来了。你要不要绕过去看它的屁股？来吧，来起来。孔雀。好，那你在这边我帮你照方向。他好厉害哦！你很怕哦，不要怕，不要怕。他在找他的同伴。你去哪？回来吃饭啦！